嘿，今天来介绍这一台4尺的全冷藏冰箱。那它的电是220V 的，这台最大的特色就是它是这种推拉门的。假如说你的工作空间不大的话，这种推拉门的冰箱就非常适合你哦。那它里面的话有附4个层架，目前它的这一台我们卖是25000元。如果有喜欢的话，欢迎加入我们的官方 LINE小老鼠 X6588，或是留言联系我们哦。